手枪界顶流格洛克曾经带着自家产品参与过美国陆军2017年的制式手枪竞标，但最终却败在了西格绍尔的手中。难道说是美军不喜欢格洛克？在更换新一代手枪 M17 手枪之前，美军的制式武器使用的是珀莱塔公司的 M9 手枪。然而对于这款枪械，美军的评价一直都不太好。士兵们经常抱怨 M9 手枪发射的9毫米枪弹停止作用不足，不如老式的 M1911，经常会出现对手连中几枪还不会倒下的情况，这导致许多士兵经常在战斗中对一个目标清空弹匣，非常的危险。另外 M9 手枪的手动保险位于套筒上部，操作起来也不方便，因此在这款手枪装备不久，美国陆军就提出了未来手枪项目。尽管这个项目和美国许多枪械项目一样几经波折，一度面临被取消的风险，但最终在陆军的力挺下，他还是坚持到了招标。2013年1月，美国陆军发布了信息需求项目，并评估可采用的手枪技术及美国轻武器工业对模块化手枪的生产能力。这次的招标对新手枪的性能提出了具体的要求，例如手枪要具备模块化功能，以适配不同的火控组，平均故障间隔为1万发，枪管寿命为35000发，且生产商要提供每月预计的最高产量与最低产量，以及达到这种生产速度所需的时间。很快，许多武器制造商纷纷涌来 ，HK、珀莱塔、FN、格洛克以及西格绍尔等美国各大枪厂都拿出了自家的参赛产品。首先登场的是还想再挣扎一下的 M9 厂商珀莱塔，该公司提交了9毫米巴拉贝鲁姆口径及 0.40 英寸史密斯韦森口径的 APX 模块化手枪。该枪采用机针击发方式，机针兼作弹膛有弹指示器，当弹膛内有弹时，机针尾部自套筒尾部露出以提示射手。另外，该枪还设有扳机保险及机针自动保险，无手动保险。但由于美军此前对珀莱塔的 M9 手枪观感不好，因此在第一时间就将它淘汰。随后登场的是格洛克公司带来了这款名为格洛克 19X 的手枪，它结合了格洛克17和格洛克19两款流行型号的设计元素，打造出一款全面而多功能的手枪。格洛克 19X 在刚出厂的时候可谓噱头十足，它是格洛克公司第一款全彩色手枪。之前格洛克只出黑色手枪，那些彩色的型号都是其他改装厂的产物。之所以选用这种土狼棕色，就是因为这种颜色已经被定义为战术色。格洛克认为这样可以突出该型手枪的特点，方便接下来的军事竞标。格洛克 19X 最显著的特点之一是其紧凑的滑轨与全尺寸框架相结合，这种设计选择在隐蔽性和容量之间取得了平衡，使其适用于隐蔽携带和任务使用。另外，格洛克 19X 还具有灵巧的滑动指动杆和可翻转的弹匣扣，这些控件适合左撇子射击者，并增强了整体易用性。它的套筒虽然使用的是格洛克19的，但握把长度却沿袭了17型，因此标配弹匣是17发，另外配有19发的加长弹匣。此外，24发、31发和33发的双排9毫米口径格洛克弹匣都可以通用。由于美军 MHS 项目要求，参选武器必须拥有附件拓展能力，所以格洛克 19X 底端前部依然保留了一小段导轨，用于安装诸如激光器和战术手电等附件。套筒后部的罩门也能更换成更方便快速瞄准的 RID 系列小型个红点瞄准具。从外观和功能性来看，格洛克 19X 似乎完全符合美军的要求，但最终它还是败给了西格绍尔的 P320 手枪，这是什么原因呢？